向中间的摄影机。好，三位视线转向左手边，靠近一点，靠近一点点，靠近这边哦。是挥手那一台，大家如果没有介绍的话，还以为中间是女主角了哈。今天姿太美了，来，三位视线已经转向右手边。非常专业的主创团队，这一次很用心打造了《气魔》这一部新。好，三位视线转向中间下方摄影机。出来自己摆100个 pose 哦，好，影视作品佳作无数，曾以自由人入围金钟影帝，影集《我们与恶的距离》的林一俊广受观众喜爱，今年暑假就有《卓尔秘密》跟《气魔》接连登场，超级抢手的小帅在《气魔》当中饰演庄凯勋，也是他北艺大学长的搭档，这一次两人都饰演刑警这个角色。好，谢谢施明帅，好，你要给我们新演员好好的肯定哦。祥正呢，这一次饰演了一个大魔王，终于在今天首映可以说了，是一个恐怖魔男的形象。首次主演的电影就是超级重口味的演出，令人相当期待。吴祥正成为我们台湾新生代优秀的男演员，这一次有许多动作戏、激情戏，等一下好好的聊一下。那再请，好，我们在最后拍5秒钟。好，再一次有请我们的监制。谢谢所有的媒体朋友，有些可能好几场都见过，然后今天是我们最大的首映，马上明天就上映了，我希望所有的朋友都支持我们，然后在暑假让气魔先打响国片的第一炮，然后接下来整个下半年国片都非常非常的景气，然后谢谢大家，谢谢我们的监制罗佩仪小姐姐。大家好，我是施明帅，在卓尔秘密跟大家碰过，然后再一次接下来就是气魔，然后希望气魔可以让大家有一个很好的暑假，谢谢，谢谢。Hello， 大家好，我是吴祥正，我在气魔里面饰演的是萧一鸣这个角色，那他是一位画廊工作者，期待了。我觉得。长镜头是这几年我常常大家拍长镜头要找我，我好像长镜头专门户，但没关系，因为这一次我觉得，因为它是一个跟动作有关系的长镜头，那制作的导演啊、剧组啊都非常用心，他们在我们拍摄之前，就那个副导们就自己去录了一遍，就用手机拍的，然后到时候会这样表现。然后他们自己已经彩排过，觉得说应该是可行的，然后我们也是早就拿到那个影片，然后甚至是在我们开拍之前还有训练，然后就是在武术指导的他就摆了就是我们实际拍摄可能会有的位置，我们也彩排了很多次，对，然后拍了几次大概说一下。哇塞，那应该超过50次。哇，很累耶。就是那个行动啦，就是排练很多次。不过你都是说你是长镜头专业户，你有在怕的吗？没有啊，哈。下次有个两个小时都是长镜头找你演男主角，好吧，男一号 ，OK 哈。那个要拍一年吧。妄自菲薄，好，谢谢小帅。困难，但是我必须还是要谢谢我们的监制。Fiona 还有那个卢峰庸导演，谢谢他们让我有机会可以饰演这个角色。那困难在于这个角色他负责了非常多，第一他有动作戏，那第二他有情欲戏，第三他其实出现的场次能量都要非常的大。那最主要是情欲戏的时候，导演太要求真枪实弹了，所以他都会派一个男工作人员先让我试。但你知道吗？试到后面，其实已经，女演员或者是跟我有互动的演员上台来说，其实我到最后就几乎都快没力，已经瘫了。对，几乎手也快扭到了，你知道吗？但是男工作人员的福利啊，搞不好他的粉丝之类的。希望他喜欢，是辛苦了。那这一次其实呢，你私下有没有一个魔性的一面？因为你饰演这个大魔王，很好奇到底吴祥正私下是怎么样的。我其实是一个蛮矛盾的人，在人前蛮人来疯的，所以私下，
哦，我觉得我不能透露太多了。我觉得已经关起门来，大家有机会来我家玩。很聪明的好演员，知道不要剧透，不要爆雷，留在进戏院看戏模，明天就要上映喽。再次谢谢三位，请看向中间下方的摄影机。中间，中间。好，三位中间，请看中间。好，三位视线转向左手边，挥手这一台。不着急，等一下我们会一一的让三位男女主角来单拍一张。来，三位视线转向右手边。好，那我们要单拍喽，再转向中间下方，我们官方这一台要拍好拍满才能上这个头版哦。来，中间这台官网官方的。三位靠近一点，这边。是，靠近一点点。谢谢，那我们先单拍一下，找邵雨薇。好，邵雨薇是影视歌三栖小天后，楼下的房客神秘的影如，在台创下亿万票房佳绩，所以也是亿万票房巨星。这一次饰演的法医韩雪凝，奠定了邵大胆荧幕解剖女王的封号，为此戏做足了功课。拍片期间呢，也经常做噩梦，不敢吃肉。希望雨薇已经走出了拍片当中那个阴霾跟阴影了。谢谢吴旭的人生剧展《回家路上》荣获金钟影帝，菜鸟获得了台北电影奖，候鸟来的季节目击者获得金马奖的提名，影视双栖。这一次在戏模当中饰演了警察，展现更深沉内敛的演绎。好，谢谢凯勋。接下来我们欢迎李傅孟博，最后的诗句获得了金钟影帝，范导德入了金马最佳新演员，这次饰演的整形医师深不可测，和凯勋呢也是北艺大的学长学弟，然后他们是去年暑假范宝德的荧幕隔空父子档，这一次在戏模当中成为互相对立的仇人跟敌人，这么多的戏剧张力就在明天全台正式上映的戏。 Hello， 大家好，我是邵雨薇。欢迎邵雨薇，接下来欢迎金奖影帝庄凯勋。Hello， 大家好，我是庄凯勋。欢迎凯勋，接下来欢迎是金奖影帝傅孟博。Hello， 大家好，我是傅孟博。是，我们先访问一下凯勋好了，这一次演技又更加的深层内敛，绝对是个金钟影帝最佳的示范的范本了，已经是老师级的哦。那这一次演出《戏魔》对你来说是一段什么样的旅程呢？跟我们分享一下。分两个层面哈，是一个层面是就是同学会的旅程，因为刚才就如同您提到，就是戏里面主要的四个男演员都是学校的学长学弟这样。我们四个都是北艺大。对，但是这件事情真的是我上礼拜才意识到这件事情。有一种被排挤的感觉。没有，都是自己人，不要这样好吗？哎，你影视歌三栖小天后哎，那个万绿丛中的一枝花哎，是不是？然后另外一个层面是我觉得。这个旅程有一点像是在开创新的局面，因为就像我当初演目击者的时候，我也觉得台湾很少有几乎没有类型片，但是在我们开发了类型片之后，我又觉得这一次的戏魔绝对会让大家又发现了一种新的剧种，一个新的犯罪电影该有的样貌，是不同层次啦，跟目击者不一样，有一个新的层次跟高度。是，那好奇问一下庄影帝，你第一场戏那个长镜头，然后你在车外踢着车内的性侵女童的嫌犯，那一场戏，你实际上踢的东西是什么？感觉很扎实，拳拳到肉的感觉。人啊，就是人。你真的踢一个人吗？是一个人。是谁？是我们的那个武术团队。哇，对，那他现在还好吗？但他已经不在这一行，没有，因为你退出吓到人家了。来，真的，他很专业，然后他上了一个培林在手上，所以就是，但只是说我们有重来几次了，就是从这个门一直踢踢踢踢到另外一个门去，然后他又再回来，其实蛮辛苦的。你们拍片都是来真的，非常的专业。比较逼真一点，他们比较专业，对，嗯，谢谢凯勋，你真的很棒，谢谢庄老师，謝謝。那接下来雨薇，你现在走出来了吗？当然 ，OK 哈，我中间有拍了一些戏，又发了一张专辑，该走出来了，如果再不走出来就完蛋了。其实你有这个江湖上有邵大胆的封号，但戏魔还是让你心情跌到了一个谷底。那现在这个首映有什么话想对大家说？
其实《禁魔》这个电影，我觉得最重要的，很想告诉大家，虽然自己有自己的心魔，但是还是要有一个重新开始的机会嘛。所以其实这个电影讲了很多人性的部分，那希望大家可以自己探讨一下人性的部分，去感受一下我们在自己内心中的一些心魔要如何面对。是，前几天到了中南部参加首映，家人也来参加了高雄首映会，他们有没有对《禁魔》有什么样的反馈？对你说的，让你印象深刻的？因为我姐跟我妹他们两个有看，然后他们两个都是偏好喜欢一些比较血肉模糊啊还是什么的，所以他们其实看得非常过瘾。但是我跟他们一直跟他们讲说，你们要再去二刷，因为其实我们这一部看的不是血肉模糊，看的是内心。对，然后他们说哦好，那再去二刷这样。那他们有没有偷偷讨论庄凯勋、傅孟柏跟吴祥正哪个是谁的菜这样子？有没有？没有哎，但是他有出题考他的姐姐妹妹们，他有传给我。哦，对对对对，你讲可以爆雷吗？我们离开的时候不会不会，然后他的姐姐妹妹说很好看，然后宇威就跟他讲说，那你知道后来傅孟柏是怎么死的吗？然后我就传给宇威说，你有没有跟他说？你爆雷了？不是不是不是，就是说那个角色，我们没有所谓雷的问题，我们还是扣在人物上面。对，监制不好意思，对不起，我可以不拿主持费。然后我就跟他讲说，你问他说他是不是吃麻薯噎死的这样子？吃麻薯？对对对对。好，我想来跳过这一趴了。好，谢谢分享，谢谢您分享。冒汗，冒汗了，来聊一下跟凯勋合作的感觉吧。上次楼下访客没对到什么戏，对不对？这次一对一戏好多的亲热戏，来聊一下跟凯勋对。对，其实我们之前在访客的时候没有一起上表演课什么，那时候就已经觉得凯勋哥是一个非常厉害的演员，因为我们在上课的过程当中，可能老师出了一些指令。我觉得就是凯勋哥本身已经是老师级了，真的在太客气，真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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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三二一一起叫凯勋老师好不好？三二一一起叫凯勋老师，三二一，凯勋老师好，好继续。对，然后后来呢，我们到了《禁魔》的时候，真正开始可以对戏，我觉得非常的棒，因为在访客很可惜没有真正的跟凯勋哥对到戏。那在《禁魔》的时候，其实我们有一场戏我印象非常深刻，就是我们的那个半套床戏嘛。哦，半套床戏。对，其实呢，你刚出半套床戏哦。对，有新闻有写，新闻有写。OK， 明白明白。Don't worry。好 ，OK OK。对，就是半套床戏这个部分，就是我觉得这个比较特别的是，我们不是只是在激情的部分，其实重点的状态还是在人性。一个韩雪凝这个人，他在性上面希望得到一个，好像从性来得到救赎。对，但其实实际上呢，温警官有一样的感受，对，所以我们在那一场戏里面才会打住，对，才会没有继续下去。那我觉得这场戏非常有意思，大家可以再多观察一下我们的神情状态，不是只是在激情的部分。那凯勋跟宇威合作的感觉呢？这次那么多对戏的感觉，我觉得我好像在看一个宇威进化史，真的，因为从楼下说，就是这个女生不得了。很专业，很大胆，然后当然这次第二次合作又是这么异色的一个电影吧，然后你又可以更感觉到说，哎，这一个演员在这段时间他真的武器越来越多，然后就是一个很完整很专业的一个演员，常常让我忘记他的年纪。对对，而且很多的哭戏他很棒啊，他是平，他你知道他是平均输出的，对，他的表演能量是平均输出，不管来几次他都很精准，而且是绵绵不绝的。那么聊一下这一位范宝的隔空荧幕父子档，这一次跟你变仇人，你那我也没想到我儿子会回来弄我。来，儿子，让儿子来说一下好不好？荧幕父子档的儿子范宝的隔空的儿子，来，傅孟柏这一次有没有哪一场戏让你觉得特别想要推荐给影迷好好来关注一下？因为你演的特别辛苦、特别难忘的部分有没有？我自己的部分，那当然，我印象深刻，然后我希望大家可以感受一下的是我独自在我的画廊里作画的那场戏。那个东西，那个是一种对自身欲望的一种赤裸的面对与呈现。那其实我
自认为需要蛮勇敢的去做这件事情，那这也是我自己很大的一个突破。那如果大家有兴趣去了解或者去感受一下当时这个角色的心境或者这个角色的状态是什么的话，我觉得可以稍微感受一下。你还没下戏耶，来好吗？可以用另一种形象，大家开心一点点。今天首映会太低沉了啦，好不好？好，推荐一下大家《气魔》，明天上一楼来，阳光一点。啊，明天《气魔》几个 key， 几个 key 就要上一楼。来，好，来，请大家多多支持，谢谢。好，谢谢，好可爱。那凯勋也来推荐一下《气魔》。就需要我要起 key 吗？不用 ，OK， 好不好？好，我自己起。那你要什么？失声了，来，天气这么热，然后又是一个中元节，然后这一个戏除了就是可以让大家进戏院就是消消暑以外，然后也在呈现一个核心的精神，就是人比鬼可怕。是，对，所以大家好好的来，诚实的面对一下自己，走进戏院来支持我们气魔。是，气魔有些话想要告诉观众，是，对。最后，压轴单于威，好好推荐一下给你喜爱的粉丝们。帮你起 key 哦。好。这么阳光啊？没有了，明天就要在全台上映了。那很希望大家如果看了喜欢，然后可以帮我们分享。对，因为我觉得很难得这个类型的片可以在台湾拍的，我觉得已经真的算是蛮不错。我们的美术，然后我们的摄影镜头，我真的都觉得很棒。包括我们的道具也好，我们的女师，其实我们都非常用心。那我觉得每个演员也都是很用心的在准备这个剧本。对，所以如果大家看了喜欢的话，希望你们可以帮我们分享，然后让更多人可以看到《气魔》。谢谢，谢谢。五千万的监制流水席，你们要参加哦，记得哦。什么什么？刚刚监制有说五千万在台北办流水席。然后你们也要参加盛装出席哦，要敬酒是不是？要敬酒 ，OK， 这个私下聊了哈。哎，我们要有首映仪式，还有我们中间，是我们视线先看向中间的摄影机，来刀，靠近一点好吗？好，我们挤一点点来，好，视线统一看向中间的摄影机，好，六位的视线看向左手边、左下角、左边挥手这一台。好，六位请视线转向右手边。好，来后面哦，后面。我们再回到中间后方，还有哪一排要挥个手？我们等一下要进行今天的气魔首映仪式。等一下倒数三二一，我们一同倒下。好，准备好了吗？好，我们现在已经准备好了。现场倒数三二一，请倒下血浆。我们祝福八月十六日全台重磅登场的超限制级惊悚悬疑电影《气魔》，如同现在主创注入的鲜红血浆一样，票房长虹，浴血则发。来，慢慢到视线看向中间的摄影机，六位视线转向左手边，六位的视线转向右手边。好，《气魔》准字现行了。好，我们在同一张中间，可以吗？那我们先收起这个血浆杯。好，右边右边。视线看向中间下方，来官方这一台挥个手，来这边，是这边。来，视线转向左手边，左边挥手这一台，左边。好，六位视线看向右手边的摄影机，现场有很多的粉丝尖叫啊！明天要进戏院支持气魔，中间再一次哦，中间再一次来。好，中间下方再来一张，来后面哦，后面。好，靠近一点。好，差不多了，我们要准备电子媒体的联访时间，大家久等了，谢谢大家。OK 哈，好，谢谢大家辛苦了。